最有效的止咳食疗妙法，不要一咳嗽就打针吃药，必须收藏。最近到春寒，很多地方温度反复，导致很多孩子都感冒咳嗽，许多家长都在后台焦急的留言：咳嗽感冒怎么办？其实孩子感冒咳嗽最好的选择就是去医院，但是总去医院容易交叉感染，所以这里介绍几款能治感冒的美食，不仅好吃，还能缓解孩子咳嗽症状哦。01花椒蒸梨选材：梨、花椒、冰糖方法。1梨洗净削皮，切掉顶端一部分，方便挖空。2挖空梨的中心，注意保持外表完整，放入冰糖、花椒。3用切掉的顶端封口插上牙签予以固定，上锅蒸30分钟即可。效果：梨属寒，花椒属温，二者结合可以去除孩子体内寒气，有效抑制细菌和病毒的繁殖。胃梨本身有润燥化痰和胃润肺的作用，所以多吃可有效缓解咳嗽、鼻塞甚至头疼的情况。02核桃蒸梨选材：梨、核桃。蜂蜜方法：1梨洗净削皮，切掉顶端1到2厘米，方便挖空。2挖去部分果肉，注意保持外表完整，放入核桃、蜂蜜。效果：蜂蜜、核桃有通便、润喉的效果，再加上梨的辅助，就具备了消痰降火、补气润肺的功效。03肉桂煮梨选材：梨、蜂蜜。肉桂方法：1梨清水洗净，煮锅中倒入适量清水。2梨、蜂蜜、肉桂放入煮锅中，中火炖30分钟，3梨子变软之后即可盛出给宝宝食用。效果：肉桂并不仅仅是一种调料，它其实也算是一种中药，可暖脾胃、除积冷，可以中和一部分梨的寒性，润肺止咳的同时，也不担心太凉。04川贝炖梨选材：梨、川贝。北杏仁。蜜枣方法：1梨清水洗净切块，炖盅内倒入适量清水。2将材料全部放入炖盅内，烧开后小火炖45分钟，3梨肉软烂后即可。注意不要烫着孩子。效果：川贝炖雪梨有着舒润止咳的效果，每次出去买很麻烦，不如自己在家炖给孩子喝，既安全又方便。秋冬季寒冷干燥，而孩子的抵抗力也比较差，所以非常容易感冒咳嗽。给孩子吃药又怕降低孩子的抵抗力，不妨可以试试给孩子熬些好喝的糖水哦。